看我身后了吗？我们这儿开始下雪了啊！每家每户这房子上面都有厚厚的积雪。今天的地面呢是又白又光滑呀。每年到了这个季节呢，我们家这边就有一个奇怪的现象，就是家的大冰柜啊都放在外面了。不是指的外面放铁箱子，而是这个家用电器的大冰柜啊，就扔在外面了，就不管它了。不知道还以为扔在那儿不要了呢。我给你们看看这个奇怪的现象究竟是为啥。看这地上，上面是雪，下面是冰。昨天我就踩了这种冰溜子，差点没给我整个大跟头。咔呲咔呲咔呲踩雪声。下雪过后，懒的人呢就在雪的中间戳一个小路，勤快的人就把整个院子都扫干净了。看这个大冰柜，中国驰名商标，都摆在外面了，不插电，也不怕丢。一走一路过，这边还有个大冰柜，这是拿个石头压上的。哟，你看看，就在这过道这儿一大冰柜，室外大冰柜。上面还安几个门把手，锁上了。这是另一家的大冰柜。这个冰柜是超级大那种，就是大型餐厅啊、餐饮放的那种。你看，那比这个门都宽。我家门口这也有一个啊，这是邻居家的冰柜，有意思吧？然后呢，这个也是个大冰柜啊，也是邻居家的，一大奇观吧？这大冰柜都放在外面，不插电了。这是我家的简易的这个室外大冰箱啊，我基本上家都摆一个。可能南方网友就不太理解是这干嘛的哈。其实啊，在下雪之后呢，我们这儿气温也就冷了，大伙儿也知道啊。再加上这个雪又厚哈，它就起着一个又冷冻又保鲜又能锁水的这个作用。再加上呢，室外的温度都已经零下20来度了，你想要比那个冰箱啊还要制冷，那这个时候就可以节省能源了，电就不用了啊。那冰箱里面的东西呢，可以折腾出来，哎，放在雪堆里埋着，或者是外面放一个大缸啊、一个箱子、铁箱子、木头箱子都可以。外面的温度要比冰箱里还要低啊。你像觉得这个大冰柜占地方的话哈，那就干脆把这个冰柜一起搬到外面去，吃的都在里面。如果怕吃的丢，那就安个门把手给它锁上。所以呢，这里面哈全是好吃的。什么肉啊、羊啊、猪啊、牛啊、排骨啊，都在这里头。现在所有的东西都转移到室外了，节能省电环保。哎，别说啊，就在外面冻的东西还比在冰箱里冻的好吃呢，因为它还能保鲜，还能保证水分。它是自然的那种储存方式嘛。我在看啥呢？我看这冰溜子呢。这个门上面全有啊。小的时候拿根棍子就在那儿弄着玩，哎呀呀呀，哎呀呀，断了啊，像锥子一样。这上面全是冰，还行，今天不算太冷。还记得去年和前年吗？咱们家那个大鱼，20几斤呢，30来斤的大鱼就往雪堆里埋，在那面。那这里面呢就会存一些排骨啊、牛肉啊什么的啊。我也不知道我家这里面还剩啥了，反正是好吃的。我带你们偷窥一下啊，看我们家的大铁箱子里面放没放吃的。其实我也不知道，每年冬天都有好吃的。这是铁皮的，然后放了个锁，这是君子锁啊。君子锁就是它也不是防贼的，也不锁，挂上而已啊，也没啥呀。这个是冻的蒜苔，这个蒜苔就夏天我们家园子里种的蒜苗嘛，然后给它拔出来了。那天炒了一盘呢，比外面买那个蒜苔好吃多了，特别有味儿。哎，这啥呀？这是新鲜的蘑菇冻上了，冻货。这个是金卡湖的小麻莲儿、小鱼，这也没啥好吃的呀。这是放的毛葱，这是咸菜，这是韭菜花酱，没有贵重东西。几个大鹅蛋，这个可以啊，这是农村那个大鹅蛋，农村大鹅下的蛋。这个是虾米，这是新卡湖的福虾，这是啥？
反正你要是这个好像是不知道什么肉，我就不打开看了啊。总之呢，这里面就起了一个冷冻保鲜的作用，就是我们现在已经不用冰箱了。我们家是属于把冰箱里的东西倒出来了。我们家还有一个大冰柜啊，不在这儿。这是到了冬天啊，我们东北的农村小孩哈就特别开心，可以打雪仗了，可以在雪上画画了，还可以做一些什么，哎呀模型啊，用雪来做一个球啊，做个糖葫芦啊，做一个像蛋糕一样的哈，各种各样的玩法特别有意思。就比如说想堆个雪人吧啊，就在这儿，不费吹灰之力，想咋玩咋玩，充分的发挥你的想象力。擦了一层。这地方中间可以卖糖葫芦，100一排。对呀，我俩家那些年啊，家做糖葫芦好吃。前那家做糖葫芦，那是好玩，那是小的，它还上学呢。一会儿还卖糖葫芦呢。他做的糖葫芦好吃，我打出来。现在真没有那味儿了。他们卖。是原做的呀？哎呀，做的可好吃，真厉害！现在还做糖葫芦呢。我天哪！我以为你做的，他在外边摆着。我们家门前这个雪呀，我爸和我妈都给清理干净了，但是现在还是有冰啊！看，冰的世界，雪的海洋，就这直接可以堆雪人，弄个锹，做个形就行了啊。雪人我不堆了，能玩的东西太多了，没有个8小时玩不完。我看中这堆雪了，来，想咋玩就咋玩。这工具不行，我是有想象力的。其实我想做个大蛋糕。我们家这边吧，这个雪比较松散，就是比较干燥的地方，它不像雪乡那边，雪雪是粘的。这是蛋糕胚子啊，我这蛋糕做完得多长时间？做个正方形的吧。我自己做过蛋糕啊，朋友们，就是那生日蛋糕是我自己纯手工做的，蛋糕胚子自己烤的，奶油花是自己裱的，你包括上面有几种口味的，有巧克力啊什么的啊。哎呀，那时候可有耐心了，因为第一次尝试嘛，特别认真，做的那叫一个好。那蛋糕裱花裱的，还带叶子的，有花有叶子，而且呢还做过黑森林，就巧克力给它融化之后哈，刮一片一片都是弯曲的，撒在蛋糕的奶油上面去，然后再用点水果上面裱一片。车厘子跟巧克力是一个色系的嘛，清晰的记得。哎呀，现在就是有个小朋友，我要带他玩，他肯定小鼻子小脸小手得通红的，也不想回家，信不信？你们能看到吗？这个雪在光的照射下哈，换了好几种颜色，晶晶亮，而且粉的蓝的，就是哎呀，太阳有多少个颜色，它就有多少个颜色。